都袂乖乖的款。来，黑胡椒猪排来，一人一份，剩这两款哦，应该是剩这箱俩哦。来，一人一份200块来的，200块。3个人给的黑胡椒猪排200块来。来，小姐一份哦。来，4地、5地、6地，来7地、8地，来9地、10地来200块，黑胡椒猪排，真的很香，用煎的就好了。来200块来。最后2位喽，黑胡椒猪排来3地、4地、5地、6地。 啊，70冷藏哦，你讲这啊这，冻住了的护你啊，这个还是这个？这个冷冻卫生的护你，但我咖喱要懂。来，黑胡椒猪排200块，来最后2位了，赶快，没有就没有了哈。来6地，来8地，来9地，来10地，要紧哦。来200块，最后1位没有猪排了，你们都快来6地，8地、9地，来10地，来200块，最后结了，200块没有了，黑胡椒猪排结束。 200块来，姐姐要来，快，没有了，我快铁路呀，来啊，龟尾来，向光没讲龟尾，这边的大哥哦，龟中科呀，真的啊，中科呀，啊中科嘛，我推一个，我去龟尾这边毛那边，很漂亮，哦，那包这几条毛，咱中家，今天过来了，中过来了，这中过来是半地呢，不是一地，没关系啊，来，我这才300块龟尾我看买300啊，较济人买。 我这一定要银钱啊！较济人买200块来的，200块龟尾买200了，较济人买类煎类烘类煮汤拢好食。来200块龟尾，200块来，200块的，紧点动作快啊！来200了，来加过你，来加过去，来我的夹送来200块的龟尾200块啊！不要三鸟尾肉别啊！你看，来龟尾200块，用煎的、用煮汤的哈，用烤的都可以，随便你煮啦。龟尾就是营养啊！ 就是好吃啊，没有吃了，来龟尾这样，要几份来200咯，200块过来要吃龟尾，动作快一点呐！来200块没完的不啊？看完的来200块来，过来还没快点吧？龟尾200，我是没有吃啊，如果好吃的话，我可以接受。东西还有人没有拿到的吗？来到这里要赶快，来龟尾要吃较紧的200块来，小料你看啊，不是要堂弟堂弟，这袂到几点嘛？来200块。 来个人要买条偌大，你是不是要银钱偌大？是哦，小弟要赚，忙银钱啊久啦，想啊久，你咧想咧厝啊，要车一样，200块两想要换金。你说我不大，庆幸生气了，哪里不大？来200，各位个人无买着啊，反正啊，真正无啊，来200块，靠2个一箱啊！哎，我不能借我啊！ 我当作无啊，你老师他安尼恁爱要多我无得无？我没过。啊，凊彩啦，不了，凊彩啦，黄一德啦。来200，个人没关了吧？龟尾200块，来这条解的，没有好好吃。龟尾200块，5秒、4秒、2秒、3秒，啊，谢谢大家，没关系。好不好？顶装较早讲的啦，一箱个动作无啊个。来佛跳墙来龟尾先了，龟尾中国先了，咱等足久啊，龟尾我讲的，好几箱。 给你希望，准备一哦。啊，上面两边牛二羊鸡腿，有找到了。来，要讲佛跳墙的来，今年佛跳墙上个礼拜这2个礼拜有买到的几种？这边没有。好，这边也没有。这东西1个月、2个月来100个人给过来。公斤呢就不好价钱，我有吃到，料真的不错，而且汤头很棒。做蟹好哦，你哪在无用的时阵哦，记得。 它可能会加热就好，不用再加水了，不用再加任何东西了，这样吃口味超棒的，就像那加班车啊，这烤鱼啊，这就是搞餐厅啦。我老婆不喜欢吃。来啦，我要讲啊，其实这安尼家庭号的，1人1包，要250，要200都不用了，我要加佛跳墙的，8号都这样，买1包了。经典佛跳墙，这个真的是在教餐厅的东西呢，我没有乱卖你们东西呢，这里你个知我袂去好物件。 啊无，安尼啊无，2包300咯。人家讲烤鸭1包100，我2包300，唔同款也无俗着。你俗来，2包250，招一个人加起来，这1包斤半重安尼。啊，几期啊来啦！我你起价不要紧，但是你若吃好吃，你们要的赶快这2个礼拜赶快回来买，不然我后面没有货了。这样1包的100块。 我给脑力气价，来佛跳墙100块来，真的好吃，我没有骗你们，我有吃过了。来佛跳墙100块来，这看了的，看得出来的，料，资料都看得到的。
过500，过500。奖100块来。你要吗？活跳墙100块，活跳墙。这边有。活跳墙100块，活跳墙。来100块来，进来。100块，活跳墙100。我帮你给，我帮你给，我帮你给。你这样给。来100块来活跳墙。哦，你买2包。好啦，我看到呀。来，没钱。来，进来。我无就无啊。2包来，还2包开始。说真的，没有就没有了，不要再考虑了。2包的。来经典佛跳墙真的好吃。来2包的。没有。这几包，这几包。对啊，我卖100块的才能买啊，快点，我咧卖100。干姐，我帮你开。来，进来。好了，1包的还没有拿到的谁？来，过来画鲑鱼哈。来，佛跳墙100块都拿到了没？都有了哈，真的好吃，有了哈。那剩下才卖了哈。好，谢谢。什么物件要刮刮？我你嘛，哦，阿妈好啊，紧来，去要交税啦。有人咧零检的啊，无你要拖要走啊，就啉酒去。来，阿妈上妹，阿妈出价上妹来，阿妈。来，蛤蜊来，蛤蜊嘛2分来，这100的2分掉。来，有被拢拐掉，卖完了。来，我来关掉啊。蛤蟆上头关掉，蛤蟆。少一包。小姐没有拿到，哦，不好意思，谢谢。少一包。少1包，蛤蟆给1包。你也买2份。啊操，塞，安尼这么对哦。怎么样？对不起。没有了嘛哈。等下我再挑来，没有了我。这边没蛤蟆。来，纪录片5个客人，纪录片来。今天没有蛤蟆了。来，姜米皮3类，来姜米皮，根本是半蛤蟆呀。啊，我看到咧，哦，有呀。来，攞迄個，電話2支條哦。大哥，你看這個，我標。好，鮭魚人家等很久了，來500塊啊都。好大地，但是你看我攏知影較足夠。來，一人買1地、2地、3地、4地，來5地哦你，來6地哦你，頭家無啲嘅。回去哦你食一個白龜較緊的，全部解決。来，安尼500两鲑鱼，500块，没有那么便宜的鲑鱼啦，你们不要考虑了啦。来5地、6地、来7地哦你，来鲑鱼500块来买较紧的哈，卖完就无啦。鲑鱼500块来，3地、4地、5地、6地来7地我你，总共7地呢，我要求啊，安尼较食完啦。2个没有拿到。好啊，好个收啊，先我人较个讲，有500卖，来500块来，这是最后一箱了，各位。来500块来鲑鱼。来，安尼剩一个了，鲑鱼没有了，最后一个客人哦，我所以说最后一位而已。来500块，这要结了，这无啊，都无鲑鱼了。来500块，都买到了吗？鲑鱼有了哈，剩下这里没有了，鲑鱼。我来啊，牛二两鸡腿，我一丢来。不要。喂，你要买蒜啊？是要几包的？今天你要干嘛？今天那3斤。我跟你说，你不用睡觉。一般哦，你若要散，我会叫你去另外用钱，然后再像安尼，洗我紧。等于哦，你家入挂水，像这你就免入水啊，它里面有水分了。像这我透开哦，你就要入水，你若家己要蒸就要入水。像这就免去熬，这规包你就免去入水啊，规包它冻的。这解冻很容易解冻，你就水把它冲盖子就好了，一下子就解冻了。因为乌龟标不是固态的物件，它是液态的物件，所以你要解冻较紧。来带鱼阿伯。我伫遮啦，哇，他到底下咧报警查咱咧啊？对。多好啊！我是讲哦，人老大个人要招要拍麻将啊，唔走。来，我跟你讲到一半，乌鱼标怎么煮？煮麻油、煮酸啊，好好吃，你白白的，真正的得啊。安尼3斤啊，讲真诶，我1斤卖2啊5够俗啊，7啊5啊，1包啦。你有要吃哦？买几包的，等于有我爸爸妈妈。炒拍拍有。我卖你算，我卖你规包规去了钱，互你这样买1包等于吃，来700块都700块来，300只的，我差不多2要来落开。等下，靠，还卖一个，敢若卖爽安尼。哪个到了？我烧的。哦，你不要足贵的，我20块就了10块的。我烧的啦。哪个8啦？小姐你讲嘛？清楚哪个无啦？想买1包啦？来600块，一斤剩200呢，你要特别乌标啊？我感觉以前袂晓吃就感觉的。不要讲。唔是我袂无爽的，是袂晓煮呢。我讲规包我了互你，这6包已经倒塌啊，6包已经了着钱啊。
我袂去300咯，这样100来500块。不要行，来黑票3斤卖你500块。水票啊，不是买票啊，看好啊。对啊，好呀，黑票卖500块哩。来500块卖较紧的啦，黑票1包500块哦。3斤的咱问。对个500块袂当接。哦，谢谢。来牛二两鸡腿排，写再送过来200块完。排水牛二两鸡腿排。来3斤7斤啦，5斤6斤，7斤8斤，外面的不会牛二两，不是辣的，还要炒米。来，你要辣的有，要辣的我有，还有等我一下哈。还有牛二两鲜麦，来5斤来6斤，来7斤来8斤，来9斤来10斤来200块都牛二两鸡腿排，来200块，纯小羊。哦，来6斤来，来8斤哦你来，来10斤哦你来，200块牛二两鸡腿排，要买要快哦。1斤2斤2，啊去上面哦。我跟你讲，动作快，有，来6斤，来7斤8斤，来9斤来10斤哦你，来200块都。免惊，来200块来6斤，真的还假的？8斤，来10斤。2份的。来，这么丢。来2斤。2份的，这1份。7斤。8斤9斤10斤来上面快点牛二两鸡腿排，来4只，来6只，来8只，来10只，还有2个没拿到，还有1个，来那最后1个喽，来给我小姐，来8只，来10只，好了没有了，牛二两结束，来7斤，7斤8斤9斤10斤刚刚好了，来200块安尼都关了哈，哦谢谢。来啊，要辣的鸡腿啊，等一下找一下啊，有辣的鸡腿啊。乖，这边啥都无甲我讲咧，你拄我讲广我用要红车要用的，你拄我甲我扣掉的。鱼骨鱼皮，我把它吹出来，鱼骨鱼皮。来，有要食毛肚的哈。有肉路呀，有肉路，莫规箱来，赶紧啊。有我无记得规箱，我规箱就叫你赶紧。来，1包500公斤，8公斤，2包1公斤。要食毛肚爱200，今仔免200，看一人买100块啊都，100块，这熟的回去炒一炒，这样就可以吃了。来700块，好给无滴，700块炒面，给你3包连来700块，1500块的毛肚，卖你100块公的，来700块的毛肚来700块，会较紧的，会较紧的，银皮，来700块来700块来，毛肚100多，较紧的，毛肚1份100块，超便宜的。来700块来，又好吃又便宜，来700块两，今年下酒干咩呢哈？来700块两哈，来春节羊毛豆腐，来大哥未来今年，你无啊来700块来今年，前面大哥。好来，这松叶蟹脚盘啊，来1900，你食这较紧的哈。这一客人吃就袂120啊，后人袂120啊，大行拢起价啊！我来讲啊，我卖甲你起，同款让你算，来300块来咯，松叶蟹甲300块2票哩，来3票哩，来这票多少哩？是500哦，不是500哦，来300块来，适合给你了，来300块这个啊对，来300块都松叶蟹脚盘，无来啊，你只有2个尔，来松叶蟹脚盘300块，个人无买着嘛？有啊哈，我春节较点老的，有要这个，小羹啊，春节啊。春条羊，这是就看这是鱿鱼，对啊，黑啊鲍鱼个啥？我个鸡好，黑啊鲍鱼个鸡，黑啊鲍鱼个鸡好，来，还有把萝卜还有没？好来，来大鸡鸡片啊，这腌制的，哦，这是腌制，这不是辣的哦，辣的他也在找，哦，一个断的这个啊，这椒盐鸡腿整只的非常大只，一只要80块啊。OK， 要介绍啦，我哋起价300块来，来2支哦你，3支哦你，4支哦你，5支哦你，来300。乖讲啊，动作快啊，5个人客尔哈，应该是不到5个哦。我真心4个人客都没300啊，这新的，这椒盐的鸡腿，真的好吃，只要我改200块都。我送1支哦你啊，较紧的啦，鸡啊，小送啊，无啦，这样啦，4个人客尔你4个送4个就好了。来6支，这个6支啦，看我现在开始6支，你叫我参加比基尼。来春节椒盐大鸡腿200块，最后一位了，来200块。春节人客200块，真正大鸡，真正好吃啊，我有7只过啊。哦，真的好吃，来200块，最后一个，
啊，妹妹大鸡鸡这呀，就爱搞买买啊，一回一因为都在长高。哎，200块，是这200块会卖。所以你现在每天看到它就会再长高一点。我准备机会来行啊，好甲带你讲给你。啊，过到下学期，它就会再长高10公分。虾仔有哦，来，一人1份啊，大只的哈，卖去开300，一个人1份200块啊，200块来，要吃虾子的动作快，200块。这一盘拢卖6个啦，我讲今仔卖卖6个5个都，整盘都给你们4个客人，最后2位台北的200块完了。他今年春节啊，台北要4个客人哦，最后1位虾子还没买到的，来200给我就可以了，200块。过来没有吧？户外哈，来4个客人来，鸡鸡来啊，牛肉肉来，鱼皮虾哦。来外国，到时这要碗里啊，大行去，我做了这乌骨鸡哦，不是白鸡哦。是乌骨鸡哦，不是白鸡哦，辣的鸡腿。来，这一只哦3斤，你有要吃哈？乌骨鸡哦，无大只，是多只的。有排下去了，排下去了。来，这人要1只的，啊你也要2只、3只，紧讲哈。我卖卖你300，我嘛卖卖你250啊。我靠了，250得啦，靠呀。你250。无啦，讲一个伤紧啊，米特我。你吃乌骨鸡动作快，一人一吃200块来，200块了，星期12只了。你呢？先买1只等于吃，若好吃，后抓若佫有咱再佫买。来，我少钱啊？来500的来。来，你2只，1000的2只。1000的2只啊？哎呀，我拢要单纯讲吃乌骨鸡肚。哇，8个哦，哇，安尼剩4只尔。来，乌骨鸡佫了开。拿钱的拿东西。来，一只乌骨鸡卖200块，红红的真正有影哦，鸡啊足的哦。来，个人无了就无200块尔。这里一只。乌骨鸡，来这边拿上，来前面。来啊，3大上熬，我要吃白大鱼啊。来，乌骨鸡200。啊，细鱼的白大，哎，大哥你挑较细鱼哦，那个嘴巴很利哦。哎，对。乌骨鸡我给了。来200块尔，我袂足少啊，免想啊济。你若要送爸爸妈妈，要送人丈夫，这几只鸡好食。来200块拢话吼，拢有啦吼，来油肉螺先来。来800，谢谢。无迄油肉螺皮子啊大，你唔紧卖卖。啊鱼肚鱼皮啊紧搞排开哦，啊鲍鱼嘛有哦。来要食油肉螺的哈，暗时啊冷，我来讲油肉螺啊食落脆口的。这一般包，这一般包，这重量包。绿色的那个。你讲鸡啊嘛？无啦，油肉螺。绿色的。我靠，绿色的油肉螺。我来弄个。绿色只有酸菜白肉锅。你讲酸菜白肉锅吧，是我。绿色只有锅类啦。来，这是一般包，你若要吃较紧的，一包哦，爱卖你250来，2包来500，我讲，这小家庭这样买2包等于吃，2包这样啊，平均有170。我没了解啊，我这1包我卖到几点嘛？你等一下。这2、3、4、5、6，人给吃，2包买500，买700、300，来200块，200块来羊肉卤，2包都卖较紧的啊，袂我做唔到啊。牛肉卤买200块来。一个人要1份200块，人去大哥知影少买2份啊，你搁可卤来话来油肉卤迄个200块呀，200块一包啦。我2包你食，来200块来，等于甲你加高丽菜，甲你加白菜，来200块，来200块来牛肉卤，买200个人无关了吧？牛肉卤200块，唔是1克啊呢，是2克啊200呢，哎，那个困难呢？来羊肉卤200块，都买到了没有？都有了哈，好，谢谢。来鱼皮来，鱼肚来。通常差太多了，看它是干贝还是栗子还是何首乌，就会有不同的味道。来，鱼啊好人来。来鱼什么？来鱼啊！虾子谁买的？黑呀。来好啊，鲍鱼先来。虾子。要吃鲅鱼中贵哈，我提的。哎，鱼啊，去一个参买啊。卖完。哎，包3包开呢？讲话哈，来，有要吃鱼皮来，过来，歹势，等下滚200块完了。鱼皮都给我鱼皮。来，小姐啊，200块3包，通常我会回答说怎么会这样？哎，鱼皮拢我说怎么讲你也体会不到啊，你要自己吃比较快。就这菜啊，来鱼皮200块来，紧。来200块。这1包就100啊，我
我4包是卖4包，我4包卖你2包尔。来，要食鱼皮到几个？我好为你，来鱼皮2包过来，来200块3包，来这包过来，个人无关的鲍鱼皮200块，都买到了吗？都有了不要哦。瞧不起新鲜的跟你讲，哎，你啊，我看2包拢钱拢是鱼皮啊，安尼应该是捌食过啦。你就吓到。捌食过来，200块要几包？买2包。你是因拢捌买过啊？伊拢讲我的鱼皮好食，所以我嘛小小啊卖。你毋捌食过这2包，我嘛卖2包啊。